各位嘉宾好，我是柯宇瑞，今天感到很荣幸，跟各位嘉宾继续介绍英文单字的意义哈。第一个单字 ，bedraggled，bedraggled， 凌乱不堪的哈 ，bedraggled，bedraggled， 凌乱不堪的哈。然后它是从这个动词哈 ，draggle， 它是形容词嘛 ，bedraggled 是形容词，凌乱不堪的。be 它有存在的意思的，有 have has 或存在的意思哈，存在一个状况就是 draggle 的状况。那 draggle 的就是从 draggle 来的哈 ，draggle 表示是拖张、拖丝。它 draggle 又从那个 drag 来的哈 ，drag 本身就是动词拖嘛哈 ，draggle 也是拖，然后但是拖张。拖的变湿的哈，拖它也有拖的意思哈。draggle 落后 ，draggle 拖张 ，draggle 拖丝 ，draggle 凌乱不堪的 ，bedraggled 好，然后再来是动词使迷惑 ，befuddle 使迷惑。那什么是 fuddle 呢？befuddle 是从 fuddle 来的 ，fuddle 就是灌醉。灌的酩酊大醉哈，灌醉 fuddle 使迷迷糊糊 ，fuddle 使迷迷糊糊了哈 ，fuddle 好，然后再来是 beguile 就是诈欺 ，beguile 就是动词诈骗，然后呢，它这个 beguile 就是从 guile 来的哈 ，guile 是什么意思呢 ？guile 有狡猾的意思 ，guile 有。guile 是名词 ，guile 名词狡猾 ，guile 狡计 ，guile 诈欺 ，guile 诈骗。好，接下来是 belch 可以当名词，也可以当动词哦，打嗝 belch 打嗝 belch 喷出就是名词，动词哈。接下来跟各位嘉宾介绍这个是 bemused。bemused 就是困惑的 ，bemused 困惑的，感到迷惑的哈 ，bemused。那它是从 muse 来的哈 ，muse 是什么意思呢 ？muse 是动词 ，muse 可以当沉思 ，muse 也可以当冥想 ，muse 也可以当默想哈，所以 muse 哈可以当沉思 ，muse 可以当冥想 ，muse 可以当默想，所以。bemused 就是困惑的。好，接下来跟各位嘉宾介绍 bereave 动词抢夺 bereave 从这个动词 reave 来的 reave 什么是 reave 呢？抢夺或者说偷窃 reave 好 reave 好，接下来跟各位嘉宾介绍这个疯狂的这个英文单字哈 berserk 好 berserk 疯狂的 berserk 好，接下来继续跟各位嘉宾介绍其他的英文单字哈，形容词迷人的哈 bewitching 迷人的 bewitching， 那这个 bewitching 哈是从那个 witch 来的 ，witch 可以当名词，就是长得非常迷人的一位女性，很迷人的女性，很迷人的女生，叫做 witch。巫婆也是哦 ，witch。那 witch 也可以当动词，施这个巫术 ，witch 也可以当动词 ，witch 迷住。也可以当动词迷惑 ，witch 也可以当迷惑。好，接下来跟各位嘉宾介绍另外一个英文单字 below 可以当动词，就是巨浪翻腾，也可以当名词巨浪 below 也可以当巨浪哈 ，below 也可以当大浪啊，大浪就是巨浪了哈 ，below 动词巨浪翻腾 below。大浪大翻腾 ，below 好，接下来这个单词是
不拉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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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事不关己的，冷漠的，不拉贼，冷淡的，不拉贼，事不关己的，不拉贼，冷漠的，不拉贼，不拉贼。好，接下来跟各位嘉宾介绍一个名词，就是bluff，bluff 就是峭壁 ，bluff 悬崖峭壁 ，bluff 虚张声势 ，bluff。好，接下来介绍一个名词是巴诺米，重音在咪的音哈，巴诺米就是温和，巴，然后 H 不发音哈 ，NHO 的 H 不发音。巴呢米温和，巴呢米和蔼，巴呢米和蔼，巴呢米温和，巴呢米和蔼。然后接下来是动词，batch 弄坏 ，batch 弄坏 ，batch 弄坏。接下来是形容词。慷慨的哈，慷慨的 ，bounteous， 四个音节 ，bounteous， 慷慨的，它从名词过来的哈 ，bounty 这个名词过来的 ，bounty 两个音节 ，bounty 是慷慨 ，bounty 可以当做宽大 ，bounty 可以当做恩惠。bounty 另外一个意思是奖金 ，bounty 另外一个意思是奖助金。好，所以 bounty 可以当慷慨 ，bounty 可以当宽大 ，bounty 的意思是恩惠 ，bounty 的意思是奖金 ，bounty 奖助金。好，接下来是露天的座位哈 ，bleachers 四个音节 ，bleachers。公园里面的露天座位通常是很多的哈 ，bleachers 像大安森林公园的哈，它大安森林公园里面就有很多露天的座位哈 ，bleachers 四个音节 bleachers 露天座位 bleachers 好，露天座位。然后呢 ，bounteous 是慷慨的 ，bounteous 慷慨的 ，bounty 慷慨，恩惠。好，接下来是 batch 弄坏 ，batch 弄坏。接下来是温和哈，巴呢米和蔼，巴呢米和蔼。好，然后是 bluff 悬崖峭壁。bluff 虚张声势，然后接下来事不关己哈，形容词 blase 冷淡的 blase 冷漠的 blase。好，接下来是动词巨浪大翻腾 billow， 然后呢名词也可以当名词巨浪 billow， 也可以当名词大浪 billow， 然后动词叫做巨浪翻腾 billow， 或者说大浪大翻腾。below， 好，接下来这个是形容词 bewitching， 迷人的，它是从 witch 来的哈 ，witch 可以当巫婆 ，witch 可以当巫师 ，witch 可以当迷人的女性 ，witch 可以当动词，施巫术 ，witch 也可以当迷惑。好，接下来跟各位嘉宾介绍，我们在结束之前。再复习一下今天跟各位嘉宾介绍的英文单字的意义哈。bedraggled， 凌乱不堪的哈draggle 就是拖张 ，draggle 拖丝好 befuddle 动词使迷惑，然后它是从动词 fuddle 来的哈 ，fuddle 是灌得酩酊大醉 ，fuddle 使迷迷糊糊。然后接下来动词是 beguile 动词诈欺 ，beguile 诈骗，它是从一个名词来的哈 ，guile 是狡猾 ，guile 也可以当狡计 ，guile 也可以当诈欺
盖哦也可以当诈骗。接下来是这个单字是可以当名词跟动词哦，打嗝 belch 可以当名词，也可以当动词哈，喷出 belch。好，接下来介绍这个 bemused 困惑的，它是从 muse 来的哈 ，muse 是 muse 动词，沉思 muse 冥想 muse 默想。好，接下来是抢夺动词 bereave 上音节 bereave 抢夺，它从 reave 来的哈，抢夺 reave 也可以当偷窃。好，接下来一个单字是形容词 berserk 疯狂的。好，非常感谢各位嘉宾您的聆听，谢谢。